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兰花频道。今天我们要来看这一株蝴蝶兰，它叫荧光蝴蝶兰 Violacea， 然后呢它的这个品相叫做 Cerulean， 应该就是紫罗兰的这种淡紫色的特征哦。Violacea 其实它有很多种不同的品相，有的比较红一点，有的比较偏均蓝一点，就会被称作叫做 indigo。那这一株 Cerulean 是比较属于淡紫色。那这一次呢，其实它的新花梗比较粗壮哦，所以它一次呢很快就来2个花苞，然后整个周期结束开了4朵花吧，如果没有记错的话。那左边的这一颗呢，它是 Miniatrice。它的话呢，就是另外一款我很喜欢跟贝丽娜有交配的近缘生种。那它那个呢，整个都是紫色系的。那今天的主角呢 ，Violacea， 它是原生种的蝴蝶兰。一般来说，它的这个花梗是有序花性。那这一株蝴蝶兰因为还算是相当的年轻，所以它的花梗呢一直都蛮短的，然后在平均1年开完它的那个周期，不管几朵花结束之后呢，它的花梗呢就会自己变黄，然后我就是会把它在花季的最尾端变黄的时候把它剪掉。这株兰花的颜色我非常的喜欢。它呢外围是比较有点黄黄的，然后越靠近中心呢，它的这个淡紫色呢越明显，然后最明显我觉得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唇的部分，前面的部分虽然有一点点桃红色，但其实大部分的时间如果光照下去看到的其实都是比较偏紫蓝色。那它的香味呢，也相当的宜人。一般来说 ，Violacea 的味道我都不是太喜欢。不过这一株兰花，它的味道呢，算是非常的沉稳重的一款，就是一种香味。它有一点点辣辣的感觉，但是还是偏甜为主。那这边是它的一个影片的片段。这株兰花的根系呢算是一般，它还是种在一个比较小的容器里面。那我外面的外杯用的是一个16盎司的杯子，那里面呢内杯其实用蛮久了，你看到很多根系其实都有从它的气孔呢内杯的气孔长出来到外面，所以如果一旦我要为这株兰花进行脱盆换盆的动作的时候，这些长出来的根系呢就是一定要被牺牲掉，我会把它修剪掉，否则的话就是整株兰花是拉不出来的。幸好它呢在其他部分长了蛮多的根系，然后也有气根，所以就是长出杯外的那些根系，从排气孔长出那些根系，如果损失了，对这株兰花健康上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影响。那像它根系是偏中细型的，所以在介质上面的选择，我会选择颗粒比较小一点的。那这边我用的是一个品牌叫做 Mantle Clay， 它呢其实就是像瓦片、瓦盆这一种材质，但是它是把它用机器切成像小石子粒这样子的颗粒，然后我就把它拿来当作是介质应用。那它因为其实蛮有吸水性的，但是呢颗粒跟颗粒中间在容器里面又能够提供一个间隙，所以呢还是有空气所以就是比较有助于兰花对于空气上根系对于空气上的一个需求啦，就是不会导致说你的这个介质太密而把根闷坏了也比较有通风的感觉。那这边也是一样，另外再给你做比较，就是左边是 Miniatrice， 右边呢是今天的主角。左边的这一颗是贝丽娜跟姬蝴蝶兰交配，
那右边的这一颗是一个原生种，左边的话是近原生种，也就是2个原生种呢交配出来的。好，那这边呢就是它的另外一朵花啦。其实这株兰花今年的表现其实让我蛮开心的，因为以往呢它可能真的就是一朵一朵一朵的开，但是这一次至少它有一次开到2朵，甚至可以说3朵所以是蛮不错的。那这边呢就是给你看一下我其他这一种茴香的兰花，夏季会开的这种茴香的兰花放在一起的一个比较。这个之前呢在其他的影片应该也都有跟朋友分享过，像这边这一颗就是贝丽娜。那这种贝丽娜呢很香，这个也是贝丽娜，但是它是白化的贝丽娜，有了2株。那这一株是贝丽娜，但是是野型或火型，在我们英文就是西方国家是称它叫做 wild form， 所以是比较是野型，但是在我们就是亚太地区我们是说火型，因为比较像这个中文字的火。这边第一颗白花的贝丽娜呢，其实我应该也要再做一个影片跟大家分享它其实有长一个新的侧芽，而且已经长得蛮大的了。那这边的第2颗白花的贝丽娜呢，其实就是单株，不过呢它单株呢是比较强壮，所以它呢就是一次可以开2到3朵花，像你看到的这边这样子。那火型或野型的这一款呢，一直都相当的厉害，常常能够开到2到3朵，是基本上它的家常便饭。好，所以这边呢就是都是贝丽娜。那这边呢就是它的这个 Cerulean， 然后这个呢是 Violacea Indigo。然后这边呢又是另外一颗跟 Indigo 相关的蝴蝶兰。我在它们开花的时候喜欢把它们都摆在一起因为有时候这样子呢，我走过去可以每一颗都闻一下，不用拿来拿去的，放一排。因为它们开花的时间基本上就是在天气比较热的夏季，这种是属于 summer blooming， 所以就是比较是春天结尾夏天开，然后一直开到夏天尾端这样子的花。不知道你们多少人有贝丽娜或是 Violacea 或是 Minitress 吗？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种植经验哦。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